生态旅游是世界各国的新趋势，主要是提醒大家要注重原始、自然而有环保概念的生态旅游方式，减少对地球生态的破坏。而到本游乐区一游，也正是最深切的生态旅游体验。请大家从自己个人的小处着手做起，绝不随手丢弃任何一点垃圾在青山绿水的旅途中。所有的垃圾请打包好，自己带回家处理。也因为本游乐区的特色是热带雨林的山地，林地坡度大而湿滑，行走间最好漫步并扶着栏杆。在溪水瀑布边不可跨越围栏、戏水或钓鱼，随时注意旅游的安全及区内的警告标示，例如不要离开步道而进入草丛中，请避开毒蛇、虎头蜂，你不惊扰它们，它们也不会攻击你。更不可采食林地或树上的果实、种子，以免中毒。走在美丽的关林吊桥上，绝不能跑跳摇晃。在桥上一次不可超过20个人，以确保大家都有一次美好又平安的生态旅游。知本国家森林游乐区腹地不大，经本处同仁多年来不断的努力经营维护，已成为小而美的游览胜地，适合亲子好友同游。除了清新舒爽的森林浴带给大家健康和喜乐，同时借由探索区内自然生态，做一些深度知性之旅，能和台湾猕猴、昆虫、飞鸟做朋友，增进对森林和大自然万物的爱与关怀，这必然会是您这次旅游最大的收获。祝大家永远健康快乐，谢谢观赏。